Hello，爸爸晕倒了。怎么回事？你坐啊！你干嘛呀？大半夜的？孩子还以为你晕倒了，你大半夜打呼噜干啥？我白天工作一天，我晚上打呼噜很正常的。你知不知道你憋气了很久？别急，我没事。你赶紧去把我给你买的养力德呼吸机带上。知道。快点去吧。知道。你买这个也不给我说。买这个早就叫你用了，你不用。我忘了。你天天把我跟孩子吵醒，孩子都害怕了。这有这个就好睡觉了。爸爸带上怎么样？爸爸带上可真帅呀，是不是啊？好。孩子还会不会打呼噜了？我想，真的是不会打呼噜嘞。耶！我今天晚上可以睡好觉了，奇怪，来，给我一把。来睡吧。